这五种人是前世畜生投胎，遇到请马上远离。第一种人，不孝敬父母，甚至辱骂打骂父母，此为第一种畜生不如的人。第二种人，开口向朋友借钱的时候，恨不得跪下来拍胸拍脯表示感谢，并承诺按时还钱，但还钱的时候避而不见，以种种理由推脱，甚至关机躲避，拉账不还，畜生行。第三种人，你帮他时高兴，你不帮他时就翻脸，涉及到一点点利益就立马黑脸的人，无德行。第四种人，不懂得尊重别人，以自我为中心的人，这几年投机倒把，弄到几个钱，认识了几个厉害人，觉得所有人都不如自己，习惯将快乐建立在别人的痛苦之上的人，为了自己利益损害大家利益懊恼，每天都要你好看，在弱者面前炫耀自己的成就，损人害虫行。第五种人，十件事你对他做好了九件，又一件不如他的意，就翻脸和人相处，从不记得对他的好，只记得不如意他的地方，对朋友给他帮过忙，为他开销过的，从无感恩之心，认为白捡的应该的，白眼狼行。交到以上的几种人，你的人生基本毁掉一半了。人生一定要交四位朋友：一、欣赏你的朋友，在你穷困潦倒的时候鼓励你帮助你；二、有正能量的朋友，在你伤心难过的时候陪伴你开解你；三、为你领路的朋友，愿意无私引领你走过泥泞迷雾；四、会批评你的朋友，时刻提醒你监督你，不希望你的人生路走得磕磕绊绊。这五种人，请深交一辈子，喜欢主动买单的人，不是因为钱太多，而是把友情看得比金钱重要，合作时愿意让利的人，不是因为笨，而是知道分享，工作时愿意主动多干的人，不是因为傻，而是懂得责任，吵架后先道歉的人，不是因为错，而是懂得珍惜，愿意帮你的人，不是欠你什么，而是把你当真朋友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